你哪有问题啊？哎呦我的妈妈，这呼噜打的都整天，让我怎么睡呀？这烦死了！你干什么？你不要打呼噜行？你那呼噜打的都整天。哎呦，大半夜睡个觉，你老弄我干什么？我失眠了，我睡不着。那你睡不着，你不让别人睡呀？你呼噜打的有点响。你不是要滚出去呢？真是的，谁的好好的给人家高兴？你起来，你不要睡了，你唱首歌，跳个舞给我看吧。你神经病啊啊！你研究 KTV 去多了吧？睡觉来给你跳舞唱歌，滚你啊！神经病！你跳个舞，唱个歌，我就睡着了。你哄我睡着，你再睡好不好？滚！烦死了！你打呼噜吵。哎呦！我的妈，又来了，这让我怎么睡呀？月月，哎呀，小芳呀，小芳，你咋就变了样？我的姑娘，你咋就变了？我的妈！你闹什么呢？睡不着，我练练歌。大半夜练歌啊！你脑有问题啊！人家搞谁说你就该吵，你脑有问题啊！我不是失眠了吗？你失眠，你不让人家睡觉可是的啊！我都困死了，你都不看这几点了？你醒了，你陪我聊聊天呗，我们聊聊天再睡。谁跟你聊天啊？大半夜聊天啊？谈谈人生嘛，谈谈理想。谁跟你谈恋爱？谁跟你谈恋爱啊？谈什么恋爱呀？这都结过婚了，我俩谈理想。你脑有问题还是我脑有问题啊？大半夜不睡觉，我跟你谈理想啊？你滚吧你哈！你要不睡我下去，烦死人了，神经病啊！我睡不着，你打呼太响。我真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又怎么的呀？我一晚上都让你吵你几回，睡什么睡？睡不着了。你睡不着，你起来蹦跶一回。蹦你个头！我都怪你！你怎么给我吵醒的？你怎么给我哄睡着？快点！你要我哄什么？我哪会哄你？像你给我吵醒的，快点，给我哄睡着！快点！你往下睡，头蒙上。那都干什么？头蒙上睡得快。你哪有问题啊？你发的什么？哄你睡觉呢。你是把我一觉醒不来吧你？啊？你别说响了这音乐。哪有大半夜放这个的？你给我滚下去！滚下去！你干什么？滚！我都服你了，我跟脑有问题啊你！你大半夜让我去哪？你爱去哪去哪，你想去哪去哪，你不要跟我睡一块，我跟你讲，滚，出去！好，我走。神经病！你不睡觉，你干什么病？滚！我走。出去！好有问题啊！